大家好，我是马永昌医师。今天我们要探讨的话题是睡眠呼吸中止症跟磨牙的关联性。大家都知道，睡觉打呼或者是磨牙，好像是一个很常见的现象，很多人都有这个问题。那可是大家不知道的是，这两个问题其实对我们的身体的健康都有非常严重的长期的后果，这个是大家所不知道的。如果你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你觉得你的脸部的肌肉很僵硬，然后你觉得你的牙齿都很酸的话，那你或许就是夜间磨牙的患者。夜间磨牙的这个情形通常是发生在那个深度睡眠的时候，所以通常你自己是不知道的，因为你是处在一个深度睡眠的情况下。那可是磨牙的声音非常大声，你的枕边人通常就会被你吵醒。他就会被你吵得睡不着。很多人都想要知道，造成磨牙的原因是什么？其实医师们对这个问题研究了数十年的时间。有的人觉得，齿列不正是导致磨牙的原因；有的人觉得压力太大是导致磨牙的原因。不过最新的研究显示呢，磨牙似乎跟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很大的关系。什么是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？如果你是那种晚上睡觉会打呼的人，那你翻个身，它就比较好了。那你很有可能就是所谓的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。是什么东西阻塞了呼吸呢？其实就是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呢，你的舌根跟你的软腭，有的人因为他的解剖构造比较特别，那有的人是因为太过肥胖，太多的脂肪，导致舌根跟你的软腭在你睡觉的时候，因为重力的关系往后掉，卡住了呼吸道，所以你吸不到空气，形成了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什么样的人可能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呢？其实根据研究显示，任何一个人都有可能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。不过比较常见的状况是肥胖、抽烟以及鼻子容易过敏的人，这类的患者特别容易会有这样子的状况。举例来说，肥胖的人，他因为他的颈部这边的脂肪太厚，他的舌根的脂肪太多，因此这类的患者特别容易发生呼吸道阻塞的情况。而根据研究显示呢，每4个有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就有1个会有夜间磨牙的情形出现。那么我们要怎么样改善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呢？研究显示呢，健康的生活形态，包括戒烟、减重、运动，都有办法改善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。但是如果你的状况已经很严重了，你可能还需要借由一些其他的治疗方式，包括最常用的连续性正压呼吸装置。这个装置有一点点像是一个呼吸面罩，它戴在你的脸上，同时会有仪器监测你在睡眠的时候的氧气浓度。当你的呼吸道阻塞的时候呢，仪器会自动给出正压力来推开你被阻塞的呼吸道。那这几年的研究显示呢，使用这样子装置的患者呢，他的睡眠呼吸中止症跟磨牙的情况都可以得到大幅的改善。而且呢，患者通常都会表示他的睡眠品质改善了。希望这样子的影片呢，对你有很大的帮助。